你这整的太有排面了，嘎嘎有面子。那个海鲜啥的，这小牛肚都安排上了。哎，这费多大劲呢？快来吧，来没回来？展示来。哎呀，就哥先尝尝啊！我先尝尝，那我不让你尝，我也拦不住你。我先尝尝这鱿鱼吧。我跟你说，这鱿鱼啊，差点意思了啊！没有牛肚，我说这个鱿鱼个头方方面面的，照烤的有点差。鱿鱼丝儿。哎呀，辣蒿的名挺好啊，嘎的。看，没有了，明天想吃啥吃吃。说过年了，过年好啊，哥！过年好，过年好。咱出来的时候，我跟你妹妹说，我说你打麻将去吧，我说我找咱哥去。哎呀，你别说你这辣蒿的整的啊，这嗑唠，在咱这片这玩意儿我不专业的吗？哎呀，这虾辣啊，又辣又咸。这不行啊！前两天吃了大鱼大肉的，生意我真整不了，家里人太多，就我家那帮人全去了。我进来找你，我没找上你，这不好意思，我今天赶紧过来了。这初五是吧？行，是不是啊？挺好。没挑理吧？哎呀，今天这牌面还能挑理吗？你这不是让舅哥挑理的菜呀，你这。行啊，小味儿，哎，你尝尝，来，都给你。哎呀，哎呀，这小鱼崽儿，挺带劲的玩意儿。你吃这玩意儿，我跟你说，在咱村儿嘎嘎有面子。哎，这玩意儿有嚼头呢。筋道哈，哎，你说咱大江不能有这玩意儿是吧？哪个呀？就这个，不能有吧？能有这玩意儿吗？我感觉好像是应该有吧，所以不有吧？我由于不懂，海里的，是海里的吗？哎，这么辣，来吧，来吧，展示，来吧。